欢迎回到新闻现场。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将在今天换届，人权记录非常糟糕的中共政权也有意加入人权理事会。周一由多个人权团体组成的关注中国人权联席前往中共驻香港外交部以及多个驻港领事馆递交请愿信，反对严重迫害人权的中共成为理事会成员。约十名关注中国人权联席成员前往中共驻港外交部，批评中共自建政以来对人权的侵害从未间断。但在2013年，大陆已有超过140人因为行使言论及集会自由被捕。三中全会开幕前夕，不少北京上访者被盘问及非法羁押，并指出中共在2006至2011年担任人权理事会会员国期间，人权状况极其恶劣。未经过公平的审讯，将一位法轮功学员辩护的高志成律师关进监牢，打压国际法革命，羁押向无数公民施以酷刑，打压宗教自由，绑架法轮功学员，等等等等。成员在中共驻港外交部宣读抗议信后，前往英国、美国、新加坡、印度等多国驻港领事馆递交呼吁书，反对中共成为理事会成员。新唐人记者林秀怡在香港报道。